掌握这3个神器，然后让你轻松赚取额外收入。第一个就是 Comic Factory， 如果你还在考虑写小说推文的话，不妨试试这个工具，它就能帮助你创建漫画账号，只需要在 AI 中输入简短的故事内容，它就能自动生成分镜和角色表情，并且支持多种风格，完成后还能一键保存，使用起来非常便捷。第二个呢，就是 Domo AI， 你可能最近看到过许多卡通风格的视频，其实这些视频的制作并不复杂。利用 Domo AI， 你可以轻松地将任意视频转换成动漫风格，转换效果不仅流畅，还能将整部影片变成动漫形式，这个非常方便。第3个就是 NoteWriter， 这是一个免费的文本语音神器，里面包含了几十种语言模型，然后还能克隆自己的声音，也能挑选不同的语言风格，无论是惊恐的语气、伤心大喊、耳语快乐或者生气的语气都可以搞定。这其实就是自媒体的福音，快去试试。